必须得客户同意。所以说你这车基本上你撞完之后就是他的了。那种。搞不了了。但是就是你很多上道了。做生意给你做很长时间的生意，突然搞点钱。没有金龙，他确实有钱。还有个底盘没到，房产没有付完。给质量费是吧？还有个底盘没到。完全肯定过来检查过，说觉得做的可以了，拿不来。他不主管这点。那这个第一次寄出来。后面这几个车，这是第二批车，这第二批车底盘没到的时候，这是到了1、2、3，这现在目前是院子里3个底盘，是到了一个底盘的时候，这后面就上来。Yeah.